3月的名城，鸟语花香，阳光明媚。这个西部小城四面环山，冬无严寒，夏无酷暑，四季气候宜人。3月19日，又是一个周末，名城市里熙熙攘攘，人头攒动，有购物的，有逛街的，有买有卖，热闹非凡。早上11点左右，正当人们享受着周末的阳光的时候，忽然听到一声巨响从市中心传来，位于市中心的百货大楼2楼冒出滚滚浓烟，随即见到人群尖叫着从百货大楼里涌了出来。由于人太多，又受惊过度，人相互挤压，片刻间就有10几人被推倒在地，顷刻间人挤人，人踩人，市中心的大街上顿时乱作一团。几分钟以后，百货大楼的1楼又响起了爆炸声，这无疑是给惊恐的人群又再次增添恐慌。一时间，百货大楼里的人往外冲出，而街道上的人此时正惊魂未定，也随着百货大楼涌出的人群盲目地奔逃着。一时间，惊叫声、尖叫声，妈妈找孩子的喊声，孩子喊妈妈的哭叫声，被推到踩踏在脚下的惨叫声，此起彼伏。此时人们的感觉是世界末日到了。几分钟以后，市刑警队接到是百货公司的电话，对方焦急地说道：不好了，我们这发生了一起爆炸，现在伤亡情况不明，请立即派人过来。4辆警车呼啸着驶向市中心，一路上只见人们惊恐地奔逃，还有的人惊魂未定地坐在路边休息。此时的市中心显得非常混乱，警车一路呼啸着，路人纷纷避让。不一会，警车驶到楼下，指百货大楼2楼冒出整整浓烟，楼下附近有一部分群众还在围观，还有一些人躺在地上不断的。刑警队长李健带着手下迅速下车，准备照顾伤员。此时听见急救中心的车呼啸着开了过来，几个警察立即疏散围观群众，让出一条路，让救护车开进来。一个40多岁，看上去比较健硕的，穿着白大褂的医生从最前面一辆车下来，他是本市第一医院副院长高斌。高斌见到李健，急忙朝他跑过来说道：还是你们先到一步，怎么样，有多少人受伤？李健摇了摇头道：我们也是刚到，伤亡人数还不知道。那个医生道：那我先安排人救助伤者。李健道：你们可能要等一下，我还不能确定这是人为破坏还是其他原因造成的爆炸，我要先安排人进去。李健立即召集手下的拆爆人员，命令他们立即对现场做一个快速的检查。身穿防爆服、头戴防爆盔的2名警员向百货大楼里走去。不大一会，一个人走出来说道：报告李队，百货大楼1楼和2楼发生爆炸，此时火势很大，初步判断受伤人数10名，经检查没有发现爆炸原因，也没有发现其他潜在的爆炸物体，可以进去实施人员抢救。李健转身对高斌说道：现在可以安排救助，不过要小心，还有现场尽量不要破坏，你们把人先抬出来，剩下的就交给我们了。高斌说道：好，现在看我们的了。李健带着手下随同医生冲进大楼，协助救护并勘察现场。现场已被爆炸的凌乱不堪，燃烧的物体，喷射的火苗，涌动的浓烟，倒下的货架，地上扭动的人，墙上和地上的鲜血，这一切犹如小说里描写的阿鼻地狱一般。李健立即安排人灭火，高斌安排人救护伤者，几个民警用灭火喷雾剂使出吃奶的力气，才勉强控制了火势的蔓延。李健开始勘察现场。此时随着一阵警笛的呼啸，救火车也来到了百货大楼。不一会，一位武警少校快步来到李健面前，立正敬了一个礼，说道：不好意思，我们来晚了，路上人太多，车不容易开进来，我们一边疏散群众，一边前进，路上我们又救治了几名群众，所以李健回礼说道：老赵，你就不要客气了，你跟我敬礼，我可受不了。那位武警少校顾不得开玩笑，急切地问道：现场情况怎么样？李健：还好，火势我们基本控制住了，为保护现场，希望你们不要用高压水枪灭火，目前希望不要大面积的冲洗，你还是带你的人用灭火器把火扑灭吧。晚上9点，市公安局的会议室里，副市长刘华辉、市公安局局长赵明、刑警队队长李健、市第一医院副院长高斌、百货大楼总经理徐国斌等人表情严肃地坐在会议室里。副市长刘华辉道：先报告一下伤亡情况吧。副院长高斌道：截至今晚8点以前，今早发生在市中心百货大楼的爆炸已造成5人轻伤，16人重伤，
2人经过抢救无效死亡，其中还有一个13岁的小女孩被炸飞一条腿，目前还在急救。3人当场死亡，报告完毕。副市长刘华辉道，我命令你们必须全力抢救伤者，不要再死人了。高斌道，是的，现在我愿由院长亲自带队抢救，全力保证不再有人死亡。副市长点点头道，明早8点半再给我汇报一次。高斌道，好的。刘华辉继续道，说一下现场案情吧。李健道，根据现场勘查，爆炸地点发生在是百货公司的1楼和2楼，先是2楼爆炸，几分钟后1楼也发生了爆炸，爆炸原因还在调查。我们调看了百货大楼的监控，由于今天是周末，百货大楼的人比较多，爆炸原因还在排查。接下来我们要对监控录像进行分析，对目击证人进行询问。据说有一个商场售货员亲眼看到一个纸盒子爆炸，不过这个售货员神志还不是很清楚，需要进一步康复以后才能问话，这需要一些时间。此外，我们还要对百货大楼的安保情况做调查，不能排除大楼安保出现问题而导致的事故，这些希望徐经理给予配合。徐国斌很不自然地扶了扶眼镜道，在我公司出了这种事情，我个人是万万没有想到的，出了事，接下来警方的排查我会积极配合。近期我公司没有接到敲诈勒索的信件和电话，公司的电器最近也检修过，可以排除电器因保养或老化不到位而导致的起火爆炸事件。至于我公司的安保，刘华辉道，你们必须派专人和警方沟通，以期待最快结案。徐国斌道，是，我已责成我们公司保安部经理张栋协助警方。说着，他身后的座位上站起一个人，这人一个标准的军人立正，举手向大家敬礼。刘华辉道，这件事发生以后，市里省里对这一事件高度重视，甚至有人提到境外恐怖袭击的这一方面来，理由是最近我边防武警成功捣毁了一个走私贩毒团伙，经过激烈的枪战，打死打伤毒贩15名，抓获毒贩5人，其中一个人是境外一个贩毒团伙主要领导人的亲弟弟，也是该制毒贩毒团伙的2号人物。市里有人怀疑这次的爆炸案和这件事有关联，或许也就是经过这一次的爆炸给我们一个警告，接下来是和我们谈条件放人。局长赵明道，那么说这件事还不仅仅是一件普通的爆炸案，而且和境外贩毒组织有关联。刘华辉道，这个只是猜测，目前还没有这一方面的线索和证据，但就这一件爆炸事件而言，在建国以来我还是头一次，其社会影响之恶劣非同一般，这也给政府的领导和公安局增添了很大压力。昨天开会，一个人大代表直接指着我的鼻子说，你们连最基本的公共安全都保护不了，还是什么人民卫士，还谈什么长治久安，老百姓上街还有何安全感。说到这，刘华辉顿了一下，然后接着说，这件事对我来说触动很大，这是我从政20多年以来第一次被这样指着鼻子问责。如果这个案件破不了，我们还有何颜面待在这个位置，还有何颜面穿这身衣服，还有何颜面面对百姓。刘华辉站起来环视大家，每个人都感到了他的严峻目光和目光背后的压力。刘华辉继续说道，经过研究，市委决定成立3.19爆炸案专案组，我任组长。我建议对这一案件我们分作几步，第一步由我牵头，调集武警力量，对相关的境外贩毒组织和已抓获的贩毒人员进行突击排查审讯，以确定这一爆炸案是否和境外贩毒组织有关。第二步，市里的侦破工作由市公安局局长赵明牵头，负责爆炸案的进一步调查工作。为此，我还向省里申请侦破专家来协助我们破案。要知道，这个案件已经是省里领导点名限期破案的重大案件，我估计以我市警方的能力破案应该没有问题，但是时间紧迫，我别无选择，为保万无一失，我必须做最周全的布置。说完，他向赵明和李健看了一眼。此时赵明和李健知道，此时已经不是信任和不信任的问题了。这些年来，在刘华辉的指挥下，市公安局也破获了一些大案要案，为国家和人民挽回了巨大的损失，让不法分子得以绳之以法，为此市公安局连年受到表彰。但是这一次的案件不同以往，如果稍有疏忽，可能这个副市长和公安局长的位子都保不住，而这些年努力奋斗的成果都会化为乌有。所以现在这位副市长无论做何安排和布置，都是合理和必须的。早上，在特案组办公室，袁江拿着一份报纸左翻右看到，
现在的报纸怎么都是报喜不报忧，连这么一个大案都不报道。刘杰道，什么大案？袁江道，明城市的爆炸案啊，在市中心百货大楼爆炸的，死了好些个人，满地都是血。刘杰叫道，明城市爆炸案？说着他一把夺过报纸。袁江道，你这么紧张干什么？我说过报纸上没有。在一边打磨刀具的萧建刚道，明城市，我记得刘杰就是明城市警校毕业的，还是优等生。刘杰道，你还挺关心我。萧建刚一边磨刀一边说道，你的档案我只不过是看了一眼，别说你，这里每个人的履历我都记得。刘杰继续道，报纸没注销来你还说什么？又是小道消息，还是昨晚梦到的？袁江打开网页道，昨晚我上网在一个论坛里见有人说的，那个论坛谈论这个问题都炸锅了，还有一些照片呢，场面惨不忍睹。刘杰道，这可靠吗？现在有些人闲着没事编故事骗小女生，这也是常事啊。萧建刚道，是不是境外的恐怖组织散布的谣言？前几天我听老大说，现在境外的恐怖组织异常活跃，他们要在我国国内制造几起大的恐怖活动，或许你说的是跟这个有关。袁江道，这个事件与恐怖组织有没有关系我不知道，但论坛上的照片绝对是真的，不是 PS 的，照片的日期也没有修改过，就我专业的眼光看，论坛里说的是8、9不离10，应该是真的。之后我又去明城市政府网站查看与这件事有关的消息，可是网页都已打不开了。萧建刚道，出了大事，在事情没有查清以前不报道也是常有的事，这是为了避免老百姓不必要的恐慌。袁江道，那迟早还不是要报道，公民享有知情权。萧建刚道，出于稳定的考虑，不报道当然有它的好处，最起码老百姓知道了也于事无补，徒添恐慌，对接下来的破案也不利。袁江道，你说会不会让我们去？对这个案子我很感兴趣，现在我很想知道犯罪动机是什么，这么大费周章的大开杀戒，好久没有遇见过了，这动静不小啊。我想做这起案件的人应该是个杀人恶魔，通缉了很久没有通缉到的那种，还有可能这就是一个跨国大盗，专门制造恶性案件来吸引人的眼球。我想我们如果把这个案子破了，那我们可就露脸了，立功受奖不在话下。刘杰鄙夷地看着袁江道，你倒是唯恐天下不乱，我问你，你就凭几句话和几张照片你就能断定这是人为的爆炸案吗？再说即便有人作案，现场烧成这样又这么混乱，你又如何找线索？破不了案，那时候你就不是露脸了，而是漏。说到这，刘杰笑了起来。几个人正谈论的时候，左正手里拿着一杯豆浆，嘴咬着一个包子进来了，见3个人在谈论着什么，说道，都吃了吗？刘杰笑笑说道，等你请吃午饭。左正道，好啊，中午楼下食堂管饱。萧建刚道，老大，你这个生活也太单调了吧，早点就是豆浆包子，午饭和晚饭就是食堂大锅菜，没特色也没营养啊。左正笑笑，你要是在老山前线的猫耳洞里待上3天，你就知道什么是没特色和没营养了。萧建刚道，我是没有去过老山前线，那不知咱年轻没赶上吗？要是赶上了，准保弄个战斗英雄，立个1等功回来。左正道眉头一皱道，你就吹吧，你再弄个将军当当，做我的上级，带着我干，那多好。萧建刚白了白眼道，那可不敢，那不是犯上吗？此时左正的手机响了，只见他连连点头，挂了手机后，他对袁江说道，领导要开视频会，你准备一下。不一会，袁江的电脑里出现了副部长李成功的影像。李成功皱着眉说道，大家早上好，昨天明城市发生了一起建市以来最大的一起爆炸案，而且爆炸位于市中心，时值周末，又是人最多的时候，经过明城市初步勘查，可以断定这件爆炸案是人为操作。据说当时有一个售货员亲眼看到一个盒子爆炸起火，但是这个售货员目前还没有度过危险期，所以这个案件还要继续往下查。事发后，公安部对这一案件高度重视，命令要用最短的时间将此案破获。明城市公安局向我们求援，我想派你们去。左正道，何时出发？李成功，今天中午1点，届时有一架军用飞机会带你们到明城市。左正道，怎么，这件事还与部队有关？李成功，确切的说是与边防武警有关，具体的情况到时候来接你的人会跟你讲，你们准备一下吧。中午2点，
佐证四人看到了涂着迷彩色的军用直升机。飞机前一个武警中校和2个武警中尉已经等候在直升机前，佐证走上前和3个人握手后上了飞机。经过互相介绍，佐证认识了这个皮肤黝黑、身体结实的武警少校何金。何金是云南丽江人，常年在边境上与毒贩做斗争，对边境的禁毒工作比较熟悉。飞机上，武警中校何金简短介绍了西南边境的打击贩毒的情况。佐证问道：你是说这是一起有组织的报复行动？何中校道：不排除这个可能，但是就我看到的现场照片和我方搜集到的情报来看，应该不是境外毒贩所为。佐证道：你认为这是一起普通的爆炸案？何中校点点头，这些年我们和境外毒贩打了不少交道，按常理来说他们不会这么干，因为他们要带炸药混过边境检查，长途跋涉来到名城市做这么一起案子，那是相当麻烦的。他们通常的做法是屠杀边境与他们作对的边民来警告我们，这种屠杀是很惨烈的，往往遭到屠杀的是一个村的人。说到这，佐证等人都感觉到了一丝冷酷。何中校继续说，所以这次我们要展开一次清网行动，联合周边几个国家打击一下毒贩的嚣张气焰。佐证道：那如果这个爆炸案真是境外贩毒团伙做的，那就一举两得了。何中校道：希望如此，不过我觉得我们以后不会回合了，因为你要办的案子我要办的事不是一件事。飞机飞了3个小时后来到名城市机场，早有车等待在机场。半个小时后，佐证等人来到了名城市公安局。副市长刘华辉、公安局局长赵明、刑警队队长李健等人在会议室里迎接了佐证和金一行人。在简短介绍了以后，副市长刘华辉说道：这次3.19爆炸案是边防武警和公安局同时出击，不过方向不同，和金少校是负责配合我边防武警对边境毒贩进行武装打击，从而找寻3.19大案的线索和嫌疑人。佐证组长是我们请的破案专家，负责这次的现场分析。注意，只是现场分析，因为分析结果对我们的案件定性很重要。这到底是一起恐怖事件，还是毒贩的报复事件，还是一起刑事案件？我们先把案件的方向确定了，接下来的工作也就好展开了。刘华辉说完，看了看何金和佐证说道：二位远道而来，为了案子，我们就不必那么客套了。对于3.19爆炸案，二位有什么看法，可以说一说，交流一下。何金道：在来的路上，我和左组长已经说过我的看法。在我看来，这个案件的作案手法不像是我所熟知的境外贩毒组织的作案手法，但就案情来看，这像是一个爆炸恐怖袭击，只是目前袭击目标和袭击目的我们都还清楚，而且到目前为止还没有那个贩毒组织声称对此爆炸事件负责，因为他们干的目的无非是2个原因，第一个向我示威，第2个报仇。就在1个月前，我国处死了一个大的贩毒团伙的2号头目，但是据我方得到的情报，这个团伙并没有派人进入我国。刘华辉点了点头道：你是从作案手法来看，不像是境外贩毒组织所为。何金说道：是。刘华辉对佐证说道：谈谈你的看法。佐证道：这个案件给我的第一感觉是恐怖组织制造的恐怖袭击，因为这个爆炸案符合恐怖袭击的一些特点，比如说没有确定目标、影响大、伤亡多的特点。但是我调看了一些文件，最近有境外的恐怖组织扬言要进入我国制造几起恐怖袭击，但是只是说说，目前还没有恐怖人员进入我国领土，而且即使要做，他们也未必舍近求远，绕大半个圈从面西南方国境进入我国。刘华辉打断道：你说的这一点我们已经分析过，这牵扯到国内反恐的一些内部机密。就在上个星期，我们抓获了9名企图越境的恐怖分子，从审讯中得知，他们正开辟一条秘密通道，希望从这一条通道进入我国，从而实施恐怖活动。但根据目前的线索来看，3.19爆炸案跟国外恐怖组织没有直接的关系，所以我们的调查重点要转移。佐证道：那既然排除了这一点，接下来的可能就是人为蓄意爆炸了。不过，做这个案子的动机是什么呢？为什么要这样做呢？刘华辉道：这个问题问得好，闻到了问题的实质。到目前为止，我们还不知道案犯的目的是什么，所以接下来我们调查的重点就是案犯的作案目的。佐证道：这只有通过调查现场以后才能知道。刘华辉道：
现场由刑侦队队长李健勘查过，具体情况由他来跟你说吧。刘华辉看了看李健，李健说道，根据前期的现场勘查，没有发现有价值的线索，由于爆炸加上燃烧，估计有限的线索已经被毁。佐证道，根据我的推理，有人看到现场一个纸盒忽然爆炸，是不是？李健道，是的，不过那个目击者现在还没有脱离危险期，还在抢救。佐证道，如果这个目击者说的是真的，那么我得出的结论是，这个爆炸物有定时装置，如果有定时装置，那多多少少都会有一些小零件留下来。李健想了想说道，这个我倒没有想过，不过现场也没有发现这些东西。佐证道，那接下来我要求再继续勘察现场。刘华辉道，这个没有问题，明天早上由李健陪同勘察现场。李健道，是。第二天一早，由李健带领，佐证等人驱车来到了百货大楼2楼的第一案发现场。保安经理张栋已经等候在百货大楼1楼，看到李健等人的到来，他立即迎上去说道，我们徐总吩咐我尽最大力量支持你，李队长，你看需要什么只管说。佐证看了看张栋，对李健说道，现场不必要太多人，我带一个人进去，你们在外面等候，先勘察2楼，再勘察1楼，如果有什么需要，我会喊你们。李健道，那好，我们在外面等候，有需要您说话。佐证带着肖建刚上到第一爆炸现场，每人分了一个片区，开始认真的勘察起来。只见佐证戴好白手套，拿着放大镜，时而蹲下，时而站起，时而拿着手里的镊子扒拉着地上的东西，有时又把一些东西装进随身带的塑料袋里。佐证检查得非常仔细，1个小时以后，佐证走了出来。李健连忙迎上去问道，怎么样，有没有什么线索？佐证严肃的脸此时稍微缓和，他看着李健说道，爆炸发生以后，你们的人没有维护好现场，再加上惊慌奔逃的群众，现场有些乱，你们没有任何发现，这也是情有可原，不过我找到了一些我想找的东西，目前我还没有结论，我要再看1楼的爆炸现场才能进一步确定。接着在1楼爆炸现场，佐证和肖建刚又勘察了1个多小时，最后佐证的目光盯在了天花板上。佐证叫肖建刚过来问道，你看上面是什么东西？肖建刚按佐证指的方向看去，在被烟火熏黑的天花板上，有一些小小的金属嵌在了天花板上。肖建刚，这个我倒没有注意，不知道是什么。佐证，你叫人拿一架梯子过来。不一会，张栋拿来了一架人字梯，张栋想亲自上去，佐证挥了挥手道，还是我上去，你帮我扶梯子。肖建刚看佐证敏捷地登上梯子，然后就见他仔细地看着天花板，然后他用粉笔在嵌入天花板上的金属周围画了1个个圈，然后小心地将那些嵌入天花板的金属取下，放入塑料袋中。佐证下了梯子，略微有点高兴地说道，还好，还能找到一些有用的东西。之后，佐证又在墙角找到一个变了形的塑料制作的像瓶子一样的东西。而肖建刚在收银台的柜台底下发现了一只铁把的锤子。在收集完现场物证后，佐证等人回到了市公安局，一路无话。这是到了公安局以后，佐证对李健说下午开一个案情分析会，然后佐证问道，现场的监控录像和那个目击爆炸的营业员醒了没有？李健道，监控录像我们看了，没有发现有价值的线索，至于那个目击者吗，他目前还没有清醒，如果他清醒了，那边值班的民警会第一时间通知我的。佐证道，那好，你先带我去看监控录像。在李健的电脑前，佐证仔细地看着监控画面，在袁江的操作下，佐证有时让快进，有时慢放，而有时定格放大。中午，李健把饭端到了佐证面前，佐证说了声谢谢，然后一边吃一边看监控画面。下午2点整，在会议室里，副局长赵明、佐证一行4人，刑警队长李健，还有一些3.19办案人员都到齐了。赵明道，佐组长，你们今天早上去现场有没有什么收获？佐证将几个塑料袋放在桌子上道，大家看看，这是什么？塑料袋在大家手中穿看，大家看到塑料袋里的是一些像闹钟和机械表上的发条丝和齿轮。赵明问道，佐组长，你发现了什么？请直说。佐证道，大家看到，这些就是现场发现的金属组件，这些是什么呢？就是闹钟计时器上的小组件，比如发条丝、
还比如齿轮。李健道，你是说这些是炸弹上的计时装置？佐证道，没错，歹徒就是用计时器定时引爆的炸弹。李健道，那你怎么能确定这些东西就是炸弹上的呢？这些东西这么小，也有可能是百货大楼里的钟表被炸弹炸散以后留下的，还有可能是现场市民带的表炸碎留下的。佐证道，你这个问题问得好，问到了关键的地方。开始我也想你这么想，但是后来我否定了。佐证站起来说道，首先，如果是炸弹炸到商场的表而出现的这些组件，那么爆炸点附近的柜台应该有很多钟表陈列，但是我勘察以后，结论是2楼的爆炸点附近是卖食品的，1楼的爆炸点附近是买化妆品的。李健道，这个我们问过商场的负责人，可以证明这2个爆炸点确实不是卖钟表的地方。佐证道，然后我在1楼的天花板上找到了这些小东西，要知道这些东西是用极大力度喷射到天花板上去的，要知道地面到天花板有5米，要把这些小东西牢牢地嵌进天花板，那力度可不小，所以我断定这是和炸药绑在一起的。赵明道，你分析的很有意思，不过就凭这些小东西就确定这些是定时炸弹的组件，好像有些牵强。佐证笑了笑道，当然，随着科技的发展和军事工业的进步，炸弹也五花八门，科技含量越来越高，有的炸弹爆炸以后几乎找到不到炸弹的内部结构组件。但是我要说的是，这个爆炸案的案犯是一个熟悉爆破的，但有没有能力的凶手，可以说这个凶手或者说几个凶手条件简陋，没有先进的爆破设备。赵明道，我听你说的越来越悬了，你有什么证据这么说？佐证拿出一个变了形的塑料瓶道，这个是什么？大家应该很熟悉。李健看了一眼道，这个应该是洗衣机上定时装置的一部分。佐证道，没错，这就是洗衣机上定时装置的外壳，这种塑料强度很好，只要不是火烧，一般很难把它撕碎。李健道，你是说凶手把洗衣机上的定时器拆了装在炸弹上做定时装置？佐证道，没错，就是这样，在我没找到它以前，我还只是猜测，找到以后，我就坚信了我的判断。李健点头道，从现场的爆炸程度来看，凶手对火药的量进行了控制，而且想到用常见的洗衣机定时器做炸药的定时器，也说明他们的条件并不好，不能任意选择材料，不能做出更高档的炸药。佐证道，不过对于日常的袭击来说，这也足够了。赵明道，能不能根据这些东西锁定嫌疑犯？佐证道，这几乎不可能，因为这些东西没有编号，而且到处都是，我怀疑这些就是在废品收购站拆下来的。赵明道，那线索岂不是断了？佐证道，也不尽然，在现场我又找到这个。说着，佐证拿出一个现场找到的铁把的锤子。李健正要用手去拿，佐证连忙制止道，先不要碰，小心把指纹弄没了。赵明道，这个又能说明什么呢？佐证道，这个是在收银台附近发现的，当时我看到这个锤子我也没有注意，但是就在我上了梯子下来以后，我发现这个东西可不一般。赵明道，赵明个不一般。佐证道，你说有人逛商场会有带锤子的吗？李健道，有可能是维修工的啊。佐证道，我看了，一般维修工随身带工具是越轻越好，是不是？那锤子的把手应该是木质的，这样轻便易携带。你们再看这锤子，头就比一般的大，加上铁的把就更重了，带着这么重的锤子出门，这不符合常理。李健道，你说的有道理。佐证道，最关键的是发现这把锤子的地方离收银台不远。赵明恍然大悟道，你是说凶犯要用这个铁锤砸收银台抢钱？佐证点头道，就是这样。李健道，如果真是这样的话，那我们的范围要缩小很多了，以前怀疑过的境外贩毒集团的报复也可以推翻了。佐证道，基本可以断定这就是一起抢劫案，凶犯在周末人最多的时间进行爆炸，制造混乱，然后再进行抢劫。赵明道，很好，今天我们分析的结果我立即报告给刘副市长，但是在罪犯没有抓到以前，我们还是做好自己的工作，谨慎办案。佐证点头道，目前这把铁锤就是我们的唯一线索。我要说的是，这把铁锤不一般。赵明听佐证分析案情，感觉是在听故事，听到最精彩的部分，欲罢不能。
佐证道，首先看这把锤，这把锤是用锤的头和一节切割过的钢管焊接起来的。看得出，焊接这个铁锤的人技术不怎么好，焊接点有不少气泡和焊渣，焊接边缘也没有打磨过的痕迹，说明这个焊接的地方条件比较简陋，也有可能焊接这个铁锤的人是偷偷摸摸的做，他不想引人注意。赵明点点头道，你说的不错，继续。佐证指着这把铁锤继续道，这把铁锤锤头倒没什么特别，你们看，这个锤的锤把是从一节钢管上切下来的，还是用切割机切的？也就是说，这把锤应该在容易得到这种钢管，又有切割机的车间里加工出来的。刘明道，这么说，只要找到这个车间，也就能抓住凶手了。李健道，全市有规模的车间有几十个，这还不算私人办的小厂，这可真是有点大海捞针。刘明道，还有可能这把锤不是在我市焊接的，是凶犯带来的。佐证道，没办法，这就是目前唯一的线索，我建议还是先做排查，如果有什么新的线索，我们再跟进。赵明道，李队长，这件事你负责跟进。李健，是。在李健的电脑前，袁江仔细认真地调看了现场录制画面。出了汹涌的人涌进百货大楼，然后看到地上腾起一团火焰，一个小女孩的腿飞上了天，人群一阵慌乱，不少人倒地挣扎。佐证开完会后，走到袁江跟前道，怎么样，有没有发现有价值的线索？袁江摇了摇头道，爆炸现场极其混乱，没有发现任何线索。佐证盯着画面说道，不要急，慢慢看。此时袁江看到一个身穿灰色工作服的人在爆炸后不是和大家往外冲，而是奔向一个柜台。佐证道，放大。画面放大，可以看到画面里的人奔向的地方是收银台。此时收银员已经不知去向，那个人打开柜台的抽屉，在抽屉里摸索着。佐证道，把这个人的脸放大。袁江道，没办法，这个人始终背对着摄像头，似乎他故意躲着监控。佐证道，这说明他之前踩过点，这个人有可能是案犯之一。你把这个人的背影截图打下来。随着一阵打印机的响声，截图打了出来。佐证看着截图道，看来我们还有去一趟百货大楼。在市医院的抢救室里，目击者之一郭英的眼睛微微的睁开了，守候在一旁的刘杰迅速向郭英靠过去。自从早上佐证带人去了百货大楼勘察案发现场，佐证就命令刘杰到市医院看护伤者，获取受害人的口供。刘杰道，怎么样，感觉好一点了吗？想要什么？郭英道，痛。刘杰道，医生给你做完了手术，麻药刚刚过去，是有点疼，你忍一下就好了。郭英道，你是谁？刘杰道，我是警察。郭英道，那个小女孩怎么样了？刘杰道，那个小女孩性命保住了，只是她下半生要靠拐杖行走了。郭英，哦，我是看着那个小女孩的腿被炸飞的。刘杰道，我知道，我都听他们说了。郭英道，你知道吗？当时砰的一声人就到下一大片，那个场景我已再也忘不了。刘杰道，那你有没有看到是谁放的炸弹？郭英痛苦地闭上眼睛道，让我想想，我怎么记不起来了。过了一会，郭英道，好像有一个穿工作服的在爆炸的那个地方走来走去，然后放下了什么东西，我正想提醒那个人，那个东西就爆炸了，我当时就失去了知觉。刘杰道，那个穿工作服的人你认识吗？郭英道，不认识，没见过。刘杰道，那个人穿的工作服是你们商场的吗？郭英道，好像是，我好像见过。刘杰道，你还记得那个人的长相吗？郭英想了想，然后痛苦地说道，我的头晕，想不起来了。晚上，在市公安局里，刘杰向佐证汇报了早上在市医院问到的一些情况。佐证道，目前现场出现的这个穿工作服的人嫌疑最大。袁江说道，可以肯定，爆炸现场出现的这个穿工作服的人一定与本案有关。刘杰道，我觉得也不一定，有可能这个人就是趁乱浑水摸鱼的人。佐证道，有这个可能。肖建刚道，不过我认为这是一个人干还是不太可能，我估计最少是2个人。佐证点点头道，在2个地方放置炸药，当然需要2个人守候抢劫。第二天，李健带佐证等人又来到了市百货大楼。
保安经理张栋早已等候在1楼，见李健等人到来，马上迎过去道：接到李队长的通知，我们就做好准备，不知道李队长这次来还要检查什么地方。佐证道：我们今天来不是勘察现场，而是有一些问题要问问你们。张栋道：这个没问题，请到我的办公室去，在那好谈。在百货大楼的后面有一幢3层楼的房子，这栋楼房看上去装修风格比较考究。张栋指着这幢楼房说道：这就是我公司的办公区。说着，张栋把众人带到1楼的一个房间，房间很大，靠墙放了2只真皮沙发和一个茶几，沙发的对面是一个写字台，写字台后是一把真皮老板椅，椅子后面的墙上挂着一幅画，画上一只老鹰展翅欲飞，画上写着几个字：大展宏图。李健道：你这保安室比我这个刑警队队长的办公室都还气派啊。张栋道：这怎么可能，我们就是一单位的保安室，怎么能和市公安局比呢？张栋一边说，一边让大家就坐，他一边倒茶。佐证看了看这个保安经理说道：不必麻烦，我们有点问题，问问就走。张栋道：好的，有什么问题只管问，只要我知道的，我一定实话实说。刘杰拿出一张照片道：你见过这个吗？张栋盯着图片上的铁锤看了好久道：这个真没有见过，怎么这个就是凶手留下的吗？佐证道：不该问的不问，该告诉你的会告诉你的。说着，刘杰又拿出一张打印的图片道：这个人你认识吗？张栋仔细看了一眼，然后说道：这画面太模糊，认不出来。佐证道：那这个人的衣服你应该认识吧？张栋不安地搓着手道：这衣服是我们公司的机修工的衣服。佐证盯着张栋道：你再好好看看，这个人你真不认识？张栋有些紧张的道：这个人看身影应该是我们公司的。李健道：他叫什么名字？张栋道：他叫张英。李健道：他在哪？张栋道：我马上去喊。张栋对李健道：李队长，我们一起去。李健看了看佐证，佐证点了点头。过了好一会，李健和张栋带着一个5大3粗的年轻人进来了。一进到屋里，这个年轻人就跪倒在地上大声哭道：我该死，我该死，我不该拿公司的钱。他一边说，一边用手抽自己的脸。李健大声喝道：你老实点，你除了拿钱还干什么了？张栋一脚踢在这个年轻人的肩头道：你这个不争气的东西，跟你说了多少次，手脚要干净，手机要干净，你就是不听，你鬼迷心窍了。就在张栋打骂的时候，李健对佐证小声道：这个年轻人是张栋的弟弟，我问过了，他只是一时起了贪念，在爆炸的时候趁乱拿了一钱。张栋说这是公司里的私事，和爆炸案无关，这件事他想私了。佐证看了看张栋道：你别骂了，先让他回答我几个问题。张栋看了看佐证道：好，这件事就先交给北京来的同志，问你什么你说什么。佐证看了看张栋道：你先出去，叫你再进来。张栋还想说什么，李健道：你先出去。张栋走出办公室，张英看着哥哥走出去，情绪稍微平静了一些。佐证道：你站起来。张英犹豫了一下，站了起来。佐证问道：你来这有多久了？张英道：刚来2个月。佐证道：据我所知，爆炸当天并没有维修任务，你怎么会到商场里去呢？张英道：我来这不久，认识了一个售货员，我觉得那个售货员长得不错，我经常就去找他。你知道，我们搞机修的没多少事，就是有事也是在白天下班以后夜间才开工。佐证：你们公司允许上班时间吹牛聊天吗？张英：不准啊，但是我是保安经理的弟弟，别人也不好说我。佐证看着张英道：爆炸的时候你有没有看到可疑的人？张英想了想道：这个倒没有，当时到处都是烟雾，我没注意到人。佐证道：你拿了多少钱？张英喊道：我没拿到钱啊，当时我是想捞一把的，但是收银台的抽屉里什么都没有，我什么都没有拿到啊。佐证道：你可以出去了。佐证对李健道：今天就到这里吧，我们走。见李健等人要走，张栋追过来道：吃了饭再走，吃了饭再走，我都叫他们准备好了。佐证道：吃饭就免了，不过你弟弟要随时准备我们问话。张栋：这个一定。回去的路上，李健问佐证：你确定这个叫张英的人不是凶犯之一？
佐证道，这个人不是。李健，为什么？佐证，我要是他早就跑了。下午，技术检验科对这把铁锤做了详细检查，没有发现指纹。看到检测报告，袁江对佐证说道，你早就料到凶犯不会留下指纹，是吧？佐证微微笑了笑道，这是常识，因为我发现这是一伙有头脑的歹徒。萧剑刚道，任何有头脑的歹徒，在我们老大面前都将束手就擒。佐证道，不要把话说得太满，我在想，我们破案估计就是靠这把铁锤了。不过，这些歹徒做了这么大的案子，估计早已逃之夭夭了。在北方的某个小村庄，这里的人以采煤为生。由于这里煤多，大家都来挖煤，密密麻麻的小煤窑就像田鼠的鼠洞，在空中看过去，一直绵延到视线尽头。有记者前来采访过这里的村民。记者问，你们都不种地了，你们吃啥？村民，煤。记者，吃煤。村民，地都挖成这样，粮食都种不了了，只有挖煤挣钱买米吃。记者，那这煤总有挖完的时候，煤挖完了怎么办？村民笑了笑，黑色的脸上露出一派白色的牙齿说，怎么可能呢？我们这煤是挖不完的。记者继续深入采访，他们发现很多小煤窑都拒绝采访，有的地方甚至放狗追逐他们。在这里没有法律，谁钱多人多谁就是法。在一个小一点的煤窑，记者见到了10岁左右的小男孩，他正吃力地背着一块煤从很深的煤窑底部往上爬。记者注意到天气很冷，小孩穿着一双破了好几个洞的胶鞋，单薄衣裤已经全是煤灰的黑色。记者问道，你怎么不去读书呢？小孩道，家里缺钱。记者道，你爸爸呢？小孩道，前年在煤矿里被压死了。记者眼中闪过一丝泪花，接着说道，你一天挣多少钱？小孩道，我力气小，一天只能搬一小堆，老板给5、6块钱。小孩看着记者道，不过等我长大了，我就可以一筐一筐的背了，到时候我一天可以挣好几十呢。小孩看着记者穿着的羽绒服道，姐姐，你的衣服一定很暖和吧？以后我也要买一件。在接下来的几天里，记者看到煤窑老板开的车清一色的都是路虎，因为这一区域的路实在糟糕。记者问一个煤老板，你们有钱开好车，怎么不修一下路呢？煤老板道，路都是大家在走，我一个人修，那我不是傻吗？再说了，这里没层浅，一个煤窑挖不了多久，挖完以后还要换地方，那路不是白修了吗？记者看到与煤矿相邻的村子里的人只要能动的都在挖煤，挖煤并没有使村里的生活带来彻底的改变，改变了的只是煤老板不断更换的豪车和日益豪华的别墅。小泉和小伟就从小生活在这个与煤矿相近的村子里，他们不是亲兄弟，只是在一起挖煤的同龄人。由于所在地区干旱缺水，他们一年也洗不了几次澡。村里的水井由于附近挖煤已经干涸了，吃水要到5里外去挑，一次只能挑2只桶，挑一次水要用1个星期。因为他们的时间主要用来挖煤，只有挖煤才能赚钱。在他俩的记忆中，家里的墙壁是黑的，木门是黑的，甚至连被窝都是黑的。唯一白色的东西就是眼珠和牙齿。从他们能干活起，他们就开始挖煤，不论春天、夏天、秋天、冬天。他们大部分时间都在漆黑的煤井里，头上的电筒光束指引他们前进的方向。他们挖累了，就躺在地上休息一下。小泉说，哥，咱们上辈子是不是老鼠，生来就会挖洞？小伟道，我想应该是，别人都是牛呀、羊呀、马呀的，他们可以晒太阳，可以呼吸新鲜的空气，而我们就只能挖洞。小泉道，哥，等你有钱了，你最想干什么？小伟道，我娘说了，等有钱了就盖3间大瓦房，墙用1水的红砖砌成，不用土坯，到时候再买个收音机，再买台电视，再娶个媳妇，再买个沙发，咱就过好日子喽。小泉道，等我有钱了我就离开这里。小伟在黑暗里睁大眼睛看着小泉道，怎么，你不想待在这里？小泉道，我不想待在这里，我想去南方，一直往南走。小伟知道小泉从小没娘，他娘在他很小的时候就跟一个南方人走了，从此再也没有回来。听说南方很好，很暖和，还有海。在小泉心里，南方是另一个世界，那个世界是他梦里的美好的世界。
在那里，墙是雪白的，花是红的，草是香的，水是清的，所有的一切都是那么的好。在地底下，在黑暗的煤窑里，两人各自做着自己的梦，唯有梦里是亮堂的。在煤窑里，他们还看到了比煤更黑的东西，人心，贪婪的人心。老板为了节约成本，他从外地找了很多人来挖煤，还有一些是无家可归的流浪汉。小煤窑里保险措施不到位，经常塌方，附近村里的人死了，煤老板会赔个2-3万，外地的人死了，他挖都懒得挖，扔上几包炸药，把洞炸平了，换个地方继续挖。这些年，经历和看过了太多的死难，令小泉和小伟人为生命就是这样卑贱，人生就是这么无常。几年以后，他们俩所在的小煤窑停工了。之后，他们才知道附近所有的小煤窑都停工了。他们的老板在小煤窑前发了一通火，说政府断了他的财路，也断了你们的口粮。说最后一句话的时候，他指着小泉、小伟等10几个挖煤的。几天后，开来几辆车，车上都是穿制服的人。那些穿制服的人板着脸，面无表情的从车上搬了一些炸药下来，随着一声巨响，他们的煤窑炸塌了。最后，穿制服的人用2张盖着红印印的纸把煤窑的大门封了。之后的几天，每天爆炸的声音响个不停。半个月后，爆炸的声音停了，他俩知道他们的生计也断了，不能挖煤了。村里的人没有了活干，大家闲着没有事，开始赌钱。开始小赌，后来大赌，再后来很多人输了多年挖煤的积蓄，还输了房子。村里离开的人越来越多了，有的拖家带口，全家都走了。但是村里也没有人富起来，因为赢钱的人是外地来的，据说是某个煤老板介绍来的。小泉没有赌，他想去南方。小伟想盖房买家具，他看到有人一夜赢了他半辈子挖煤的钱，他经不住也赌了。开始赢了一点点，后来就输，越输越多，最后多年挖煤积攒下来的钱都输了。小伟后来向小泉借钱，小泉不肯，可架不住小伟的几番折腾，最后小泉的积蓄也输掉了。小伟看着小泉道：对不起，输光了的钱我以后会还你的。小泉笑笑道：你怎么还？小伟道：我挖煤还。小泉道：这里的煤窑都封了，你去哪挖？小伟道：我去南方挖煤。小泉笑笑道：走吧，我们一起去南方。路途遥远，两人走过了许多省，没钱就找地方干几天活。他们什么都干过，火车站扛大包，汽车站搬行李，餐馆洗过盘子，清理过下水道。只要能活着，他们什么都干。不过他们从未停止向南的步伐。有一次，他们迷了路，走到一个大山里，群山连绵，他们走了几天，没有吃的，也没有喝的，而且越走越荒凉。最后，一张路过的卡车救了他们，开车的给了他们点水和干粮，把他们带到一个矿山里。老板很热情地收留了他们，给他们安排吃住。不过，老板说他们必须在这里干满3个月。以前挖煤，现在挖矿，两人感觉一样。不过干起来才知道，挖矿可不是一般的难。以前挖煤只要一把铁锹，现在挖矿要用炸药。两人一干就是半年，开始搬矿石，后来学爆破。不过小伟只喜欢卖力气，而小泉喜欢琢磨爆破。半年后，经不住矿老板的挽留，二人离开了这里。小伟已经适应了这里的工作，他并不想走，而小泉坚持要走。小伟道：我们在这里干得好好的，老板待我们也不错，你还要去哪？小泉道：我还想再往南去看看。小伟道：我看你这些年一直闷闷不乐，跟我说你到底要去哪里，要干什么？小泉道：我只想看看我娘。小伟不再问了。第二天，两人收拾了东西，带上老板给的工钱，虽然大部分已经被老板扣掉了，但二人还是很高兴的离开了。没有方向，没有目的地，但却不影响二人的行程，一路向南。走走停停，停停走走，几年以后，他们来到了明城市，这是位于我国最西南方的大城市。再过去就是境外。小泉想找的生母还是没有找到，但是这一段长途旅行改变了他们对事物的一些看法。他们看到，富人是那么富，穷人是那么穷。富人吃一顿饭一掷千金，而升斗小民为一餐饭斤斤计较。
这就是社会，这就是现实。小泉一直怨恨母亲的离开，不过他现在有些想通了，所有的事都有一个打穷。小泉无时无刻不在想着改变自己的命运，他曾经勤奋努力，但是在几次碰壁之后，他清醒了，世界上的好东西都不是为他准备的。在遭受挫折之后，小泉的想法改变了。最终有一天，小泉问小伟，你想发财吗？小伟眨了眨眼睛道，说什么胡话呢？你以为想发财就发财啊？不饿肚子不被骗就不错了。小泉说了自己的想法。小伟睁大眼睛说道，抢劫那是要被抓的，要坐牢，要挨枪子的。小泉说道，我想过了，只要做得好，跑得快，就不会被抓。小伟说道，你容我想想，这事不好干。一天过去了，小伟没有说话，2天过去了，小伟没有说话，第3天，小泉叹了口气说，你不去我去，被抓抓我一个，如果没被抓，那我俩一起发财。小伟想了想说道，我还是陪你吧，我一个人在这世上活不了。看着小伟，小泉道，兄弟，你放心，我们会成功的。于是2人到一家金属加工厂打工，他们偷偷加工了一把铁锤，他们买了枪支，还买了炸药和洗衣机上的定时器。小泉凭借在矿山上学到的爆破技术，自己制造了3个炸弹，在出发之前找了个没人的地方试爆了一个，感觉效果还不错。他们挑了一个周末，挑了人最多的百货大楼。小泉想，人多，爆炸的时候逃跑就容易一些。在3月19日这一天，他们出动了。按照小泉的计划，分别在1楼和2楼各安放一个炸药，2楼先炸，等楼上的人下来以后，1楼再炸，爆炸以后一个人在2楼，一个人在1楼，准备实施抢劫。但是爆炸后，他们发现收银台里并没有多少钱，加上是第一次作案，心里慌乱，他们总共抢得4000块钱。对于身边死伤的人，他们熟视无睹。2人抢劫以后，直接到火车站买了2张票南下广州。警方按照佐证找到的线索，在城郊的一个金属加工厂里找到了一个金属切割机和一节切割过的钢管。经过鉴定以后，警方确认在3.19爆炸案里找到的铁锤就是在这里加工的。警方马上锁定了2个叫袁泉和宋伟的人。10多天后，2人在广州落网。将3.19案犯押回名城市这一天，全市所有的报纸都以最大篇幅报道3.19爆炸案案犯已被抓获。感谢观看，本文已完结。